大家好，在这里给大家拜一个早年了。咱们的早餐店从明天11号开始就正式放假了，咱们来年初8正式和大家见面。咱们的假期是比较长的，要想念我们。咱们放这么长时间假，主要是因为啥？我们还有所有的员工要好好陪陪家人，让大家过一个好年。咱们的早餐店虽然小，但是给员工的仪式感肯定是少不了的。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些小礼物，可以看一下，咱们有会员果汁，还有花椒，还有咱们的坚果礼盒，还有水果芒果、小蜜橘，还有咱们的徐福记的糖、猕猴桃，还有柚子，还有苹果，还有咱们的赣南脐橙。今天是我们营业的最后一天，咱们打扫完卫生，吃一下员工餐，这是我们的员工餐。记得修念。小点，咱们来点糕，剁骨头。姐，这是过年了，这是给你。过年啊，好好回家过年啊。这些大英雄，随月海上下。